各位好，我是陈一佳，今天和大家聊一聊在美国上市的中国概念股最新的一些信息。那中国概念股在美国上市呢，已经是有很多年的历史了。那特别在二零一零年的时候呢，相当的红火，而且呢，到2011年的上半年呢，其实也都还挺热门的。特别在5月份，我记得有连续2个星期，我看到了6、7家公司呢从中国来这边上市。但是随即之后呢，由于像浑水摸鱼等一系列的公司啊负面的一些报告之后，就看见了这些中国股呢受到打击。那很多美国呢大的一些投资人，包括像Paulson and Co 这样的公司呢，也是跟随出现了明显的利益上的一个损失。那目前所以呢，近几个月来讲呢，中国概念股的表现呢一直都非常的低迷。那现在呢，似乎呢这样打击的消息还越来越多。比如说在2011年9月29日星期四的时候呢，最新的消息呈现呢，美国司法部呢还在开始呢对于中国这些公司呢进行相当这个严厉的调查，而且呢这个调查不是一家两家公司，而且是整体的进行调查。像德勤啊等四大所的这个会计所啊，他们在这个上海啊等一些的部门呢，已经被要求呢拿出呢相关的一些审计的报表呢去进行检验。而且呢，他的美国司法部的人员还透露啊，这次的一些调查呢，可能不光是涉及这个民事上的一些诉讼，还有刑事上的一些诉讼，所以有可能呢还会跟中国的司法机构呢进行联手呢，对这些公司呢进行一定程度的管制。那目前呢，这些公司呢，在这个样的消息之后呢，那明显当然是受到打击。可以看到呢，老牌热门的中国股像百度、新浪都连续在星期四的时候出现了明显的缩水。那股价呢，相关的一些新兴的公司像优酷啊、土豆啊、人人网呢，在这几天也都是出现了明显的下滑。因为投资人目前来讲的话是缺乏一个正面的信心，而一些分析师是表示啊，他并不奇怪有这样的事情发生，认为呢中国公司当中存在这些问题呢已经是时间有一段时间了，所以他并不奇怪呢现在这些司法的行动呢越来越严厉。那另外呢，在法律界我也聊到了一些律师，他们表示呢，现在确实是可以看到呢，中国以来上市的公司是越来越少，而且呢整个的帮中国公司服务的这个产业链呢似乎也在缩水，很多人呢都离开了这个行业，或者是跳槽，或者是有很多公司开始呢裁员。而另外呢，一些的分析师则是表示啊，现在这样对中国公司的打击呢其实是非常不公平的，因为你不能因为一家公司或者几家公司出了问题就对整体的行业呢进行质疑。像美国呢，如果有哪个公司出现案子，你不会因此呢去卖掉苹果或者卖掉谷歌方面的股票，所以这样的一种行为呢似乎是有一些有失公正。但不管怎么讲呢，现在的上市呢在美国市场当中，不管是中国股的价格出现下滑，而且上市公司也越来越少，越来越多的中国公司呢开始寻找在中国本身的股市当中，或者是在香港等方面呢进行上市和融资。看来美国市场的吸引力是越来越小。以上呢就是对于中国股在美国上市公司的一些最新的一些信息。感谢各位的收看，我是陈一佳，我们稍后再会。